在马六甲就是我们战争的场面，就是爆炸，然后日军就是攻进来，然后我们在逃难的那些场面，就是比较惊险，比较混乱，比较就是很多爆炸，比较危险的那些镜头。然后在怡保就是比较狼狈吧，然后就是因为被绑架，然后我还记得就是在鸭寮拍，然后就是我们就是那两个人把我绑起来，那个是需要拖着我走，然后就是在鸭寮那边走，我是赤着脚，我没有鞋子，然后就走，拍完的时候我们的演员就跟我说，其实刚才我不想告诉你，可是你一直踩到鸭屎。就觉得哦，真的那几场戏真的是觉得很狼狈。然后在槟城拍，就是在一个很美的博物馆，就是陈家，然后那个博物馆很大很美很壮观，然后就是在那边就比较舒服一点，就是就是在屋内啊，不用晒太阳啊，然后对，然后就有比较大的场面，就是斗班章，就是他们长桌宴，然后就是有选媳妇啊，然后就是有很多人很热闹，所以其实都有，就是从比较惊险的到比较舒服的都有，对，所以其实还蛮精彩的。